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2009年中国羽毛球公开赛。今天呢，我们在上海浦东的原生体育中心现场为大家介绍的是这次比赛的半决赛。今天一共是10场比赛，5个单项的比赛呢，将会决出争夺冠军的选手和组合。首先大家看到的是一场女双的半决赛，上半区田青张亚文对陈一慧和黄佩蒂。那张亚文呢和田青是在这个今年的世锦赛之后才进行了重新的组合，但是他们这个排名上升的非常快，已经进入了世界前10。当然中国女双的整体实力非常强，所以无论如何组合呢都是比较有竞争力的这个配对。张亚文是中国女双的一位老队员，田青是年轻选手，也是以老带新。由于在今年的世锦赛之后赵婷婷递交了这个退役申请，那队里也批准了，这样张亚文呢就过去是和赵婷婷配，现在队里给他安排的就是和田青来搭档。今天他们面对的是马来西亚队前世界排名第一，现在排名世界第3的陈一慧和黄佩蒂。那马来西亚队的选手呢，左手的是陈一慧，右手的是黄佩蒂，双方的第一局打得还是很激烈。在比赛的一开始前半局，张亚文和田青取得了一定的优势，11-7领先到间歇，但是接下来呢，马来西亚队他们在平抽档当中占据了一些优势，他们的球整个的场上的节奏有所加快，特别平球利用的比较多，那么把比分追了上来，双方现在势均力敌。这球马来西亚队两个人互相有个误会，谁也没有去打这个球，这样18-16，在双方打成12平之后，中国队第一次领先了2分。张亚文来自重庆的选手，他的搭档田青是来自湖南的一位年轻运动员。那张亚文呢，他的技战术水平还是非常全面的。那么现在配上比较有冲劲的一个年轻队员田青，他们在上一场比赛当中也战胜了世锦赛的亚军程舒和赵云磊，而且大比分取胜。发球的一个失误。陈一慧和黄佩蒂这一队呢，从这个场上看，他们的特点似乎就是这个尤其是在进攻上显得不是特别突出，但是他们两人配合的时间非常长，所以在场上他们的失误率也非常低。张亚文发球，陈一慧接发球，好球，漂亮，又打在对方的两个人结合部，这个就是左右手配的一个漏洞，就这在打过来之后两个人都是反手，所以在接的时候互相有一些误会。机会在16平之后，张亚文和田青连续得分，最终是21-17先胜了第一局。那在第一局的最后阶段，马来西亚队这对选手他们在场上注意力显得不是特别集中，盯球盯得不紧，出现了一些无谓的失误，特别是在两个人的跑位配合上面，有些球没有明确应该谁去打。你上分比较快就放球拿球这一下切吧就行，然后你再往前拿到点去伸进你左右手，关键是把他放完球，现在放了。很好，很好，很好，很好。
加油加油。中国队的副总教练田敏毅和女双的主教练陈其球这场都是下到了场地来做临场的指导。今天我们将为大家在下午时段转播的中国公开赛，预计的三场比赛是这场女双，另外第二场是女单王世贤对卫冕冠军蒋艳角，然后是男单的半决赛上半区的比赛，陈金对丹麦的新秀简约根森。马来西亚的防守功夫还是不错的。双方第二局上来第一个球就是一个多拍，黄佩蒂这个防守顶得非常不错，度过了危机。从我从半截开始数已经三十拍了，已经四十，还是没有死球。最终这一拍绝对在五十拍以上。在看台让大家看到中国队的队员陈金和王林，这个球是从半截开始数的，已经数到了四十拍以上，这一拍球相当长打的时间。这也体现女双这个项目的特点啊，就是它的拍数非常多，而且现在的女双呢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在场上多拍之后的技术稳定性，打多拍之后仍然不失误。程舒和赵云磊，在前面的是赵云磊，他身后的是程舒，他们在昨天的四分之一决赛里边是输给了队友田青和张亚文。中国队艰难的先拿到第二局的第一分，张亚文发球，黄佩蒂接发球，马来西亚这一队呢，他们一个今天的比赛当中可以看出他们的特长是他们的防守非常好，再一个呢，他们的平抽挡是比较擅长的。这个球又是打到中间的位置，俩人又谁都没有去打。那么看来陈一慧、黄飞弟首先需要解决的是在有一些模棱两可的球的时候应该明确一下分工。那马来西亚队的平抽挡是还是比较有一定的威胁，但是现在张亚文和田青非常注意，有的时候呢不和对方硬抽，利用一些挡网去化解对方这种平抽的进攻。所以马来西亚队现在除了在防守方面做得非常好之外，他们在进攻上没有特别明显的得分手段。
好球，在抢网，漂亮，进攻机会，好球，这个球田青的抢网起到了非常好的效果，挡完了之后马上上去抢网，退到对方还是两个人的中间底线位置。马来西亚队对两个人的结合部总是保护的不是特别好。张耀文在平车完之后也是压网很凶。中国队已经5-0领先，看来开场之后第一分的那一个多拍啊，还是影响了这个战局的走势啊。拿到这一分之后，中国队的信心大增，就打到这么长的拍数，最终失误的是对手，那对双方的信心，多拍的信心是有一些影响的。球出了底线，马来西亚队获得第一局的第一分。洪佩蒂和陈一慧这两名选手呢，在场上他们的实力非常平均，没有谁有特别明显的弱点，或者说两个人相比较，他们的特点比较相似，这既是一个优点，有的时候也会成为一个弱点，就是他们没有那么明显的特长，对方在攻的时候好像不容易找到漏洞，好像攻谁都可以，但是也使他们两个人在有些球的这个处理上，以谁为主这方面显得不是特别明确，彼此经常发生一些误会。机会，这一分球马来西亚队打得比较乱，在场上两个人这个跑位不默契，出现了空当。马来西亚队由于他们这个身高的限制吧，所以这个杀球呢落点都比较长，这个对中国队威胁并不是特别大。这个球又是，马来西亚队黄佩蒂吊完对角之后，张亚文轻推一个直线，推到中半场。这个球确实应该是陈一慧的，但是我们讲陈一慧呢，他是左手，这个球是从他头顶方向过来，他可能注意自己的正手封网比较多，又是和后场的同伴没有达成默契。分工不明确，
场上队友之间彼此有一些交流也是非常必要的啊，统一一下思想，这个球什么球该谁管。这个球体现了田青的个人能力，陈昀慧往前扑的这一拍动作有点慢了，所以扑下来的威胁不够。出界总的来说，陈昀慧和黄佩蒂在第二局开局之后丢了第一分，这个超长多拍之后，后面还是打的场上有点乱，感觉两个人在场上究竟如何去打一个什么样的战术显得不明确。他们这一队选手呢曾经是排在世界第一，就像今年女子网坛的这个萨芬娜长期排在第一一样，遭到了很多的质疑，觉得他们的实力完全达不到世界第一的这种水平，可见这个现代体育制度当中的这个积分排名系统啊，永远没有特别公平的时候，在任何项目任何时间都有可能出现名实不符的这种例子。其实这个球黄佩蒂发的呢可能是稍微有一点错区，他的一号区非常靠近中线这边，由于多过去了啊，有这个几公分啊或者十公分左右的一个位置，田青的接发之后啊自己倒地，再爬起来之后还是受到了点影响。黄佩蒂这两个发球发的比较好，质量比较高。双方打到了11-7。和第一局一样的一个比分，到了第二局的间歇。观众朋友，我们继续来在上海浦东的原生体育中心为大家介绍2009年中国羽毛球公开赛。大家看到的这是女双上半区的一场半决赛，马来西亚的陈昀慧、黄佩蒂迎战中国队的田青和张亚文。第一局田青、张亚文是21-17取胜，现在第二局比赛他们是11-7领先。判断失误，球在界内。在这场比赛里边打到对方两个人中间的位置，像包括在拉高球的时候拉到对方的底线中间位置，
都会给马来西亚队的回球造成很大的困扰。这也是中国队，因为他们也是常年征战世界羽坛的一对比较成熟的选手，也可以体现中国队对这对选手很有研究，他们的弱点在什么地方大家都很清楚，上去照着既定的战术打就可以了。第二局中间暂停之后又连得了三分，中国队还是把比分拉开，只有中间有一段啊，第一局的中间一段，马来西亚队利用自己的平抽打追了几分，在大多数时间里头还是处于被动。吊球下网，中国队再得一分。那大家现在看到的中国羽毛球公开赛呢，也是一项历史非常悠久的赛事，在中国的我国举办的很多赛事当中，它的相比它的历史很少有能够和它相比的。1986年就举办了中国羽毛球公开赛，那么当时第一届是在福州进行比赛，到现在中国公开赛已经走过了23年，基本上是和中国羽毛球的成长几乎是同龄，只差了因为中国队1984年第一次拿到汤姆斯杯只差了2年，1982年拿到�汤姆斯杯差了2到4年。尽管和像全英羽毛球公开赛这样的百年赛事相比，在这种历史悠久性还有它的影响力、文化内涵上面还有一定的差距，但是现在在我们国家的各个项目的体育赛事里边，能够有这么长历史的非常少。我现在能够想起来的呢，有这个围棋的晚报杯，但是它是业余一个赛事，晚报杯也是有20-30年的历史了，还有象棋的五羊杯，但是其他的体育赛事有这么长时间，有从1980几年就开始比，到现在坚持到现在的很少。在这场比赛结束之后将是女单的半决赛，蒋艳角卫冕冠军对大师赛新科冠军王世贤，然后是男单的半决赛，陈金对约根森。那在后半局基本上没有让对手得分，田青和张亚文现在是20-8获得了长点。
马来西亚队回球下网，21-8，田青和张亚文顺利的拿下了第二局比赛，让他们以2-0战胜了马来西亚选手，率先打进了2009年中国羽毛球公开赛女子双打的决赛。那么稍后将是女单半决赛，我们等一会儿再回到比赛现场。